要想练就绝世武功，就要忍受常人难忍受的痛。师傅喜欢喝的茶叫做乌龙，衣服爱穿中国红。师傅，无论是炎夏或寒冬，我都很向往山门外的天空。还在南方等我下山的我的人叫小罗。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。师父再见。